那门快合上，你现在走。我走，一起走。 怎么是你？你为何在此？我发觉华县出事，便赶来了。殷氏立地于孽，企图将我与黑甲卫分开。他们千方百计地诱我来此。殷氏陷阱中人对我十分重要，而对我最重要的人，便只有你了。你是不是伤？明知道是陷你，还往下跳。你就应该先去求援，然后再想机会为我报仇的。你若不在了，报仇又有什么意义？ 你活着比什么都重要。怎么这么蠢？蠢事做多了，便不会觉得蠢了。少少，还真是感天动地啊，霍将军。 我本怕你不会轻易上套。如今看来，一旦沾染上“情”二字，连盖世英雄也会变得蠢钝不堪的。王延基，你少装神弄鬼，你究竟想做什么？诸位。 好久不见，你还活着，没能将你们擒住，我当然舍不得死。我等这一天已经等很久了。你费尽心机，就是为了此刻吗？是。我今日便希望你们能死在我亲手准备的埋骨之地。 没错，从我投河被救、重获的那一刻起，我便想找你们报仇了。我终于等到这一天了，王延基，你向我寻仇情有可原，可少商是寻父心切，袁慎是秉公办事，为何要牵扯到无辜的人？无辜。 我夫君怀才不遇，是这世道不公。这世上除了他，谁也不无辜。程少商，我自认待你不薄吧，在娄家数次维护你，为什么要害死我最在意之人？还有你袁慎。 怪就怪你知道的太多，想坏我大计，你只能死。老本他欺君罔上，实有余辜。我夫君是忠臣良将也好，乱臣贼子也罢，他死后是位列仙班也好，命夺皇权也罢，他都是我最最心爱之人。无论你们是有滔天权势。 还是心怀苦衷，我都要一个个算账。我知你恨我，恨霍不义，恨娄家，我都能明白。可此事与何昭君有何干系？你为何要对他下手？阿瑶根本不喜欢他。若非大房逼迫，何须娶他？阿瑶这些年心中的痛苦又有谁人知晓？我夫君临终前最放心不下的便是幼弟阿瑶。 我既为四父，只能帮他一把。与谁生孩儿不是生？
只要何昭君死了，阿瑶便能从这桎梏中解脱，这也是我唯一能帮他做的事情。何昭君，你莫要听他胡说，你再坚持一下，阿瑶就快来了。有人在吗？谁啊？有名叫程敖的医师吗？没有，没有。有人吗？有人吗？谁啊？程敖医师在吗？不是，不是。有人在吗？有人吗？程敖医师在吗？啊，不认识。县令大人，龙姑娘是不是记错了呀？程敖根本就没来清县。那便找其他山夫人生产的医师，一间间一炉去问。医生雨良，大人你慢些。慢不了，我夫人等不了。新建路又不熟，你好歹打个雨灯。有人在吗？有医师在吗？哎呀，都这么晚了。这位医师，我求求你，救救我夫人。我夫人要生了，她等不了太久。这生孩子乃妇人之事，你快去找个女医来呀、啊！毕竟男女有别。我都不介意，你介意什么？可是现在夜深雨大，骑马赶路很危险呐、啊。没什么比我夫人的命更重要。便是我死，我也会护着你，救下我夫人。快随我走。这危险呐、啊！哎，危险呐、啊！